本文作者 ,77926 感谢 BK 和猴子以及为公车付出的所有人。版本号 ,26175 这次测试的是 AM 的自杀天赋。以下所有测试数据仅适用于 A 测当前版本，不排除暴雪在未来进行改动。天赋纯粹是为了让自杀能打更高的层数而选择的天赋，实战并不好用，这么点只是为了测试。而我在第二个视频中使用了意志壁垒加心爆腰带的组合进行了尝试，点埃埋纯粹为了测试的时候补刀省事。 T6 选择能量灌注的原因是能配合暗影魔打更高的层数，相比催心魔，而使用催心魔只能打不到40层。在当前的装备基础下， T7 自杀属性图，由于当前装备较差，绿字不足，即使在自杀双倍狂乱的情况下也极易翻车。木桩测试，在 T1 使用虚的情况下，自杀只能维持45层上下，也坚持不到50层。没有把消散加入循环是因为刀占比降低，意义不大。无法维持高层的原因除了神奇取消和绿字原因外，还有虚空形态下急速加成的削弱，每层 0.5%， 以及狂乱流逝速度上涨。自杀被改为只能持续最多60秒时间，是无法点掉的 buff。 当 buff 时间结束后，会直接受到当前最大生命 90% 伤害，不会死，并失去 100% 狂乱加成的效果，同时获得一个30秒无法产生狂乱 debuff。 若此时在虚空形态中会瞬间掉出虚空，30秒 debuff 直接受到的伤害，小杰长时间战斗下，天赋全力支持下，也撑不过50层的自杀天赋。现阶段相比于正常20多层的循环，收益实在不高。而我没有进行灭的测试，也许连弹狂乱换成灭能打到50层以上测试服里没找到能打斩杀的木桩，但感觉依然没卵用。自杀结束后的30秒内只能当一条咸鱼，好歹不会直接死了。结尾由于 AM 高层打法收益的降低，使得自杀收益也有所降低。作为常规爆发技能的话，难以弥补自杀结束后30秒无法获得狂乱咸鱼形态所降低的 DPS， 目前也只能作为特殊环境下斩杀的爆发来使用。也许在未来其他效果的时装无法确定和高绿字的支持下，自杀也许会有更好的表现。